新皮肤上线必须搞把实况。在皮肤刚一爆料的时候，小鸟又听到了很多吐槽的声音，像什么夏侯惇的儿子夏侯耀、凤求凰的师弟云球英，可以说是大大降低了玩家对这款皮肤的好感。不过有一说一，吐槽归吐槽，但这款皮肤的特效和手感绝对一级棒。毫不夸张的说，性价比是所有 FMV 皮肤中最高的，口说无凭。究竟如何？大家看完视频便知。哟，对面有个药啊，谁真谁假，一看便知。说实话，这个踩着飞鹰的特效相当帅，就跟李白的御剑飞行似的。当时为了搞这个动作，小鸟可是花了将近200块啊！妖者皮肤自带，90多买的显然血赚。好久没玩药打野了，操作上有点手生，大家多看看皮肤特效和手感哈。这边发现猖狂瑶妹和嬴政，要不是王昭君一开始就被压着打，我也不至于拿不到河道怪，没法生刺。关键是你这人头抢的也太好了吧！我辛辛苦苦输出1年，你过来1秒钟收了，佩服佩服。哎，你看这，人家要3杀，我他妈3助攻，玩个嘚儿啊！下路发现野猪欺负香香，小鸟可忍不了了。还有这愣头青嬴政 ，OK， 接我一招。继续大攻，不在意的，好嘛，输出我来自我扛，人头全他妈让你们拿了，良心不会痛吗？蹲波韩安嬴政，瑶妹，不行就来保护我吧！看到这局我惊了没？见了人头跟见了亲妈一样，我也是服了。简单说一下药最常用的3个连招，一是进攻的2213A1A。一个是卡 CD 的221A， 3拉回来等2秒再3回去，正好21A1A。一个是残血反追打的33121，非常实用也非常好用，效果不好来锤我。野猪又在欺负香香，好大的胆子！朋友们，7个助攻了，7个了，全队9个人头，我拿了1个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小鸟助攻超神了呀！马可迷路呀，可算是虎口夺食成功了，不容易呀，不容易。有一说一，这特效十分炫酷，尤其是到处都是鹰，非常符合小鸟觉醒后踩大鹰的身份，并且这手感和打击感顺滑的不得了。我只能说水有水之道，用了都说好，半价嫖传说，完全不亏，甚至血赚。哟，嬴政，你还没走啊？那这一波不就爆炸了吗？要不是我们没有廉颇这种强力的开团手，小嬴政还能如此放肆，可算是超神了。再蹲波马可，看看能不能神上加神。很好，提前进入了首家环节，我这种打工王是无能为力了，人头给你们了，好歹优势保持住吧。一个个在这耍单机，玩什么5v5团队竞技，单人4排吃鸡不好吗？嗨，最后想想还是要说一句，有想法的小伙伴要趁早买，血赚没毛病。本期视频就是这样，喜欢